你要等的人到了。我求你一件事。你说。外面一共来了3路人马，但是没有我要等的人。我可能是被人出卖了。你的内伤很重，不能动武。况且，我们日月神教内部的事，我不希望你插手。我求你马上离开这儿。将死之人最大的愿望，就是死在自己喜欢的地方。这个地方，我很喜欢。啊！既然我们大家目的相同，那我们就联手干吧。好，通报薛凑。对，只要能杀了那狗贼，也顾不得什么江湖道义了。上！走！走！走！上！令狐冲，出来受死！出来受死！我如愿了，冲着我来的。千万别出去，你内伤那么重，出去等于送死。大丈夫行走江湖，岂能畏首畏尾？你快走吧，你还没有找到你父亲呢。再说，我们名门正派的事，我也不想让你插手。各位朋友，令狐冲何德何能？有劳这么多高手来此，你们也实在是太抬举我了吧？哼！我们是不约而至，一起来要你的狗命的。哦，原来是程师叔啊！诸位，我给大伙儿介绍介绍，这一位呢，要说他也曾经是我华山派的弟子，25年前离开了华山，不知道躲到什么鸟窝狗洞里去了。今天突然蹦出来，就是想当华山派的掌门。胡说！我先要了你这个不知好歹的兔崽子的命！哎，程师叔，25年你都忍了，也不急于这一时吧？于兄，不知道贵派的绝招“屁股向后平杀落雁式”，你练得如何呀？取你狗命，绰绰有余。诸位前辈，久违了。以你们的武功修为来看，每个人都有几十年的功力。咱们习武之人本应当行侠仗义，除暴安良，可你们却助纣为虐，暗箭伤人。上一次我挑瞎了你们的眼睛，是想让你们引以为戒，可没想到你们却不思悔改。放屁！这几个月我们不见天日，想的就是吃你的肉，喝你的血。拿米来！不要再运功，静下心来。
常不勇，我再三相劝，休怪我无情了。令狐冲，你不能死！你说过帮我找我爹，你答应的话不能不做。我帮不了你了。我死以后，把我送回华山。华山。不，你也敢！你要是死了，我跟你一块儿死。令狐冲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！